都不用客气，印尼炒菜也放辣椒，你们尽量讲辣一点，我们会听，然后我们看怎么样帮你们来做。幽默一席话逗得台下笑得好开心。韩国瑜两个月前曾和新移民们举行座谈会，他们的意见现在他都听到了，也打算为新移民端出政策。韩总不移民，移民挺韩总。国民党27号成立新移民后援总会，韩国瑜阵营一共提出9项新移民政见，包括陆配取得身份证年限由6年降到4年，还要成立新移民委员会，以及将未纳保的怀孕新移民纳入全民健保，一共设出政策9件，要和全台55万的新移民交心。全台湾大概有将近55万个家庭，那其实在每一个家庭的需求，在这一次政策里面都有把它提出来。还有新闻说，那个我们的新住民就是挺那个蔡英文的。为什么我站出来？因为我感觉说韩国瑜他的 ID 很好，他的想法很好，他对我们新住民很照顾。对陆配最关心的身份证取得6年改4年，林立婵说绿营显然不愿这么做。民党立委蔡益瑜曾在脸书上说，对陆配的差别待遇刚好而已，可见若蔡政府继续执政就很难做到。55万个新移民家庭在台湾开枝散叶，新二代人数与日俱增，新移民百万选票也成了左右选战的胜负关键。记者台北彰化综合报道。